这是从中国北京发往纽约的集装箱，里面会有什么好宝贝呢？打开箱门，居然是密密麻麻的轮胎。安娜一眼就看上了这个货柜，因为从标签来看，这些都是高性能轮胎，很容易就能转手。马修表示在中国进修过数学，通过集装箱的规格和轮胎的大小，他咔咔在本子上算出这里大概有300个轮胎，即使一个卖100美刀，也能卖3个 W。这把必须拿下。黑哥俩似乎发现了什么，表示只要马修拍下这个货柜，哭都来不及。拍卖正式开始，1000美刀开拍，安娜出价2000，马修一开口就是5000刀。黑哥俩决定给马修抬价，安娜也不是好惹的，直接出价15000。一轮报价下来，价格已经飙到了19000美刀。马修决定给他们一点颜色瞧瞧，众人都觉得这箱轮胎值不了这个价，安娜也不敢再加钱了，最终被马修以21000美元的价格拿下。马修嘲笑其他人数学是真的差，错过了这次机会，让黑哥俩待会别走，晚上带他们去洗脚。马修真的能靠这些轮胎赚钱吗？上面那些都是卡车轮胎，每个可以卖300美元。马修心里早就乐开了花，但就在下一秒，马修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只见轮胎上被拉了个大口子，一货柜300多条轮胎，无一幸免。马修怎么也想不通，怎么会有人运输一箱残次品轮胎？更让人绝望的是，马修还要倒贴2000美元作为这些轮胎的回收费。人生就是如此的抓马。就在刚刚，两兄弟为了一个货柜差点打起来。这是从奥克兰发来的集装箱，打开箱门，只见货柜都被大大小小的纸箱塞满了。从上面的 logo 来看，这些应该是自来水过滤器。杰森猜测里面都是电子产品，但里面的货物太杂了，买下可能会有风险。安娜家里就是开五金店的，她知道一套过滤系统可不便宜，待会说什么也要拿下。100美刀起拍，杰森加到500，安娜霸气加到2500美刀。黑哥俩对这个货柜并不感兴趣，但决定抬价，好消耗一下其他人的现金储备。一轮激烈竞价后，价钱来到了7000美元。杰森有点纠结了，但还是忍痛加了1000。安娜今天志在必得，其他人都不想冒这个险，最终被安娜以9000美刀的价格顺利买下，迫不及待开始清点。让人没想到的是，前面是几箱厕所用的防漏球和马桶座圈，并不是高级净水器，这些东西都不值钱。就在安娜准备哭着回家的时候，她居然找到了一大箱智能马桶盖，每个可以卖2000美元，总共10个价值2万美元。更大的惊喜还在后面，里面居然还有一套高科技淋浴设备，不仅有温控系统，还有3个莲蓬头加一个淋浴喷头。市场零售价约5000美元，总共4套价值2万美元。幸福就是来得这么突然，仅半天时间，安娜就轻松入账41000美元。我得打好几个月的螺丝才能赚回来。接下来竞拍的是来自义乌的货柜，里面又会有什么好宝贝呢？这是从义乌发往休斯顿的集装箱，里面会藏着什么好宝贝呢？打开箱门，寻宝人顿时欢呼出声，货柜里装满了各式各样的娃娃。杰森注意到里面还有台收音机，这玩意价钱都很低廉，因此他推测这个货柜并不值钱。小黑却有不同的看法，通过玩偶屁股上的数据线，他表示这些玩偶并不简单。但大黑很不看好这个货柜，几根电线说明不了什么。1000美刀开拍，小黑加到1300。杰森本来对这个货柜没兴趣，但看黑哥俩竟然出价了，他觉得自己可能漏看了什么，直接出价3200美刀。小黑志在必得，杰森认准了也不会放弃。小黑突然心虚了起来，但大黑可不怕杰森，两人你来我往，价钱已经高达1万美元，还是大黑气场强一点，杰森不敢再出价了，最终被黑哥俩以10500美刀的价格拿下。接下来就是验货环节，小黑拿起娃娃仔细端详，果然猜的没错，这不是一个简单的娃娃，这是可以用来放音乐的娃娃。娃娃的眼睛也暗藏玄机，市场价在200美元左右。还有这台灯，并不是一个普通台灯，台灯的灯座上安装了摄像头，可以方便家长监督小孩写作业，其他也都是各种型号的安防设备。经过核算，这箱货物总价值45000美元，黑哥俩小赚35000美元。大黑以后再也不敢看低小黑了。